们不能去水月宫，不能上仙灵岛，因为这样对灵儿、对你、对水月宫都不利。张叔，给我一条鱼。小瑶啊，你看看这天都什么时候了，早就卖没了。啊，不会吧，婶婶不又得揍我？张叔，你再找找吧，小点的也行。哎，你去问问他吧，他钓了一天的鱼，虽然鱼不够大，但是就你的屁股啊，还是够用的。去吧。哦。喂，大叔。嗯。你能卖我一条你的鱼吗？我的鱼不卖，只换。看看你身上有什么好东西，能换的我的鱼。我的宝贝在很远很远的地方。哎，你看这手绢，能换吗？嗯。行吗？好，我很喜欢这条手绢，就换一条鱼给你吧。嗯，那好。哎，小娃娃，啊，告诉叔叔，你是从哪儿得来的这条手绢啊？嗯，小鬼，再给你一条。在山神庙旁边的林子里捡到的。原来如此，小娃娃，快回去吧。好。哎，林少侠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姥姥，对不起，我将那手绢丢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这么做都是为了灵儿好。李少侠，老身不明白你的意思。你们不能去水月宫，不能上仙灵岛，因为这样对灵儿、对你、对水月宫都不利。李少侠，你怎么会知道？月教的人很快就会追上仙灵岛，各种缘由原谅我不能细说，但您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不会伤害你们的。李少侠，我相信你。可是如今天下虽大，哪里还有我们的容身之所呀？总之，你们去哪都行，就是不要去仙灵岛。我会为你们找一个新的地方，一个更安全的地方。姥姥，我求求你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一定要答应我。